后再给它浇上一勺灵魂的芝麻。哦呦，小伙伴们，看看这个馒头呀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拉泽频道。大家肯定吃过不少地方特产吧？但是非遗特产，你们有没有吃过呀？这个东西最近在网上可是非常的火爆，我看着很多短视频美食大咖呀，天天疯狂的安利。然后我就非常的好奇，这非遗特产比普通的特产味道会更好吃吗？价格又如何呢？今天为了给大家解开这泡疑问，好了，这是我刚刚用压岁钱买的一点点网红非遗特产。兄弟们啊，别看这些特产的包装挺土的哈，但是里面很多可都是百年传承的老手艺。今天呢，本世界特产先生就用我的神舌给大家做个鉴定，麻烦各位家人们能够给我点个赞，阿里哥多 ，Thank you， 思密达，我太喜欢点赞了。来，京津豆腐干29块8元6包，平均5元一包。小伙伴们，这个牌子呢是始于1927年，先后被列入苏州市和江苏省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。在某书上我也经常刷到过这个豆干。这是它里面这个豆干的精神面貌，哇，陨落下去了，长得特别像是小时候那个电香肥牛，只不过颜色稍微深暗了一些。哦，这个味道是甜的哎，好吃好吃，它这个味儿特别像我们山东这边的那个素锅。小伙伴，它这个豆干啊，不是那种干巴巴的口感，你看这上面其实是富含很多菌丝的，吃起来很滑很湿润。咬下去以后是那种小刺汁的感觉，你知道吧？满嘴甜甜的乳香味儿，这个味道我个人觉得可以给个明示榜。来，祥和蛋酥奶卷36块9元一盒。哦，这个包装还挺洋货的啊！它这里面总共有4小包。小伙伴们，它这个糕点呢是出自一家金门老字号，查了一下哈，2018年被列入非物质文化遗产。它里面就是这种条状的糕点，一小盒里面有6根。来，这样替大家浅尝一个。这味道还不错哎，浓郁的巧克力花生的味道呀！哇，小伙伴们，它上面的这个花生碎味道真的是超级香呀，特别像小学语文课本里那个落花生的香啊。然后伴随着一股牛轧糖的乳香味儿，跟里面的巧克力味道撞了个满怀。口感入口化渣，在我舌尖的舞台上粉墨登场，上演了一出好戏。哎呦，你拉泽哥这个描述很生动，你发现没有啊？就跟我这个人长得帅一样，帅的也很鲜活，是吧？好了，不闹了，这个我觉得味道可以给个分吧，就是价格有点贵。来，阳澄烧干44元3包。小伙伴们，我查了一下哈，这个阳澄烧干呀是山西省晋城市阳澄县地方名吃，在2017年获得山西省非物质文化遗产。大家平时吃不吃猪肝呀？像我就经常吃点，毕竟整天干视频呀，咱得这个以干补肝。哇，这个东西闻上去有一股很冲的大蒜味儿。来，这样我们给它切一下啊，开袋将其切片5到7毫米。哎呦，那太没问题了，正好让大家见识一下你拉泽哥国士无双的刀工哈，保证每一片厚度保持在0.618厘米，多1毫米都显得我业余了，你知道吧？来吧。怎么样，兄弟们，这个厚度没问题吧？基本上应该保持在0.618厘米，可能稍有这么一点偏差哈，不过无伤大雅，4舍5入掉了啊。这样稍微把它炸一下，这是这个烧干炸完以后的精神面貌。不是，小伙伴们，这个东西炸完以后，这个颜色怎么没问题吧？我看着它这上面也没糊呀，它这个横截面跟那个香肠挺像的。来吧，先试试水吧。它是酥的，嚼起来一股很浓的大蒜味儿，还有一股干的味道。怎么感觉不是太好吃呢？这样我们蘸一下商家给的这个醋试试啊，我觉得这应该是山西老陈醋吧，看看这玩意儿蘸着醋吃，味道能不能使之升华。稍微少蘸点，一股超强的酸味，跟吃水饺蘸的那个醋味很像。你别说，确实有点改善哈，它这个醋味把这个酸味和里面这个干味都压住了，确实吃不出来它里面这个馅儿了哈。我感觉我现在嘴里满嘴的蒜味，小伙伴们。哎呦，稍微喝点醋清清口啊，不然嘴里呼呼隆隆的，感觉特别不舒服。怎么说呢，小伙伴们，这个烧干我吃不大上来，也可能是我处理食材的方法呀不够地道，没把它切好炸好。这样我个人的评价是凡人榜。来，自豆糖28元一盒，小伙伴们，这个呢是安徽省非物质文化遗产，这个包装做的挺精致的啊。先给它宽衣解带，看看里面是啥样的啊。哦，它里面这个糖好像麻将呀，小伙伴们，这上面还写着字呢，你看4个旺，正好祝大家新年旺旺旺旺！哎，回来，怎么成小狗了？
来，这样我们从这4个旺中采撷一个尝一下啊。哇，有一点小黏牙呀，这有一股黄豆粉的味道，还有一丢丢黑芝麻的味道，好像没想象中那么好吃呀。这样我再尝一下这个带吉字的糖，正好辣子祝大家新年吉祥如意。这跟这个旺字都是一个味儿的。我看了一下啊，它有一个福字的，还有一个财字的。那辣子继续祝大家新年福如东海，财源广进。虽然这个糖啊味道不怎么好吃，但是寓意美好，吃起来很喜庆。这个人心情好了，他就万事顺心顺意，人逢喜事精神爽啊。是吧？你看你辣子哥焕发着帅帅的生机，那这个糖咱就给个凡人榜吧。来，鸡仔饼27元一包，小伙伴们，这个是湛江市非物质文化遗产。我刚才老是好把这个鸡仔饼念成鸡蛋仔，也不知道他俩啥关系。哎呦，你看我这脑子呀，它跟鸡蛋仔肯定是基因的关系啊。不好意思啊，这个上了年纪，这个思路不那么敏儿了。它里面就是一个方方正正的圆形甜点，替大家小串一下。哦，不是吧？这个味道很诡道呀！我以为它的味道是甜的，没想到它里面有一股广式腊肠的那个咸甜味儿，还夹带着一缕虾米的海浪味儿。它外面这个外壳呢，有点像那个桃酥的味道。再看它里面这个内馅，这个里面是有肥肉的，真是太不可思议了！谁能想到甜点里面还能带这种肥肉筷子？说实话，它这个味道吃起来呢是挺香的，但是呢也略有些油，而且嚼起来还有那么一点点小粘牙，这样就给它个凡人榜吧。来，牛肉蒿辣椒46元4瓶，平均11块7元一瓶。小伙伴们，它这个蒿辣椒啊是一种做辣椒的传统工艺，2015年的时候被评为河南省非物质文化遗产。最近这个辣椒酱在某书上特别火爆，经常能刷到。哇，这里面好多的花生碎啊，还有瓜子仁儿，这东西不加到馒头里，岂不是暴殄天物啊？哎呦，再来一勺。哎呦，最后再给它浇上一勺灵魂的芝麻。哎呦，小伙伴们，看看这个馒头呀，要不要来一口啊？我这个味道，你猜好吃还是不好吃？先容我把这个桌子擦干净，好吧？我这个人有一点点洁癖。小伙伴们，它这个酱的味道呀，就是老干妈和花生碎的结合体。先不说好吃与否，但是挺咸，挺下饭的。它晕滴下来了。说实话，它里面这个牛肉没大吃出来，也可能太小了吧。我要的这个是微辣的，但是味道呢一点都不辣的。讲重点，我感觉吃着并没有网上说的味道那么香，它里面主要就这个咸味多一些，口挺重的。这样咱不吹不黑，我的观点是凡人榜。好了，各位，上测评就结束了。这本期神之舌品鉴榜全程没有任何广告。如果大家觉得有所帮助，记得不要忘了关注、点赞、转发。那今天我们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